恩爱，父母亲的付出，我们才能够呢长大成人。那么在我们呢日常生活中有空的时候，不要每次都讲没有空，没有空。回去看看我们的父母亲，打个电话、video call 都这个是应该我们应该做得到的一种本分。现在的人已经被这些物质弄到了头呢团团转的，没有呢去照顾好自己的父母亲，每个都是等到父母亲死了，才赶快跑回家，才赶快哭哭啼啼，才来赶快做一点孝顺的东西，怕人家骂他，怕人家讲他不孝顺，这个就是我们人的缺点。做到大都给人家看，都没有面子，不要面子，死要面子，那个死要面子，活的时候不要哭，死了才在哭，然后吃一泡尿。活生生的时候照顾好自己的父母，父母亲死了之后，这个善事啊我们问心无愧，也是做美美的。在施贺的时候，佛陀呢有吩咐过他的机制我们一应他们的时候，我们就去做布施供养，给这些僧团回向功德给他们。这个不是迷信啊，就是跟着规，有跟着这个佛经里面的一种记载所以呢，所以才传到今天。刚才你们所说的这个布施的供养给这些往生的人很重要的，活生生的时候我们自己做，我们自己知道好坏，自己知道，我们不要去等别人做给我们的，明白吗？很多人对于宗教的东西有私情才去找宗教，你错了。拜佛是因为我们拜佛拜神，或者去不同的宗教，只有没有生活上碰到困难有问题了，临时抱佛脚，盼望这个神呢可以保佑我，一个佛可以保佑我，所以他就这样的拜神拜佛是很迷信的，很容易遭骗的，因为内心没有主宰不懂以为我们给你费用吗？这么多事吗？请别的都可以吗？不要有误会，不是这个问题佛教呢是教给活人的，活生生的人，既然有这个研究等一点点，不然的话没有死人了，活人也不会来庙没有死人，没有苦，人生没有苦，活生生人就一直迷失在外面生命上没有碰到苦难，没有碰到失败，就不会找内心的一种寄托，没有寄托了吗？你以为那些名利地位可以寄托，可以吗？找不到了，暂时性而已我们人不求什么了求个心安理得，问心无愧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最重要的，有很多人误解，以为有钱就是万能的。嘿，有钱人很多，不见得他们快乐。
痛苦的时候没有人知道，有饭都不可以吃啊，一大堆的山珍海味摆在前面的，心在烦啊，怎么办怎么办，这事情想解决，看到吗？多么痛苦啊！所以最高兴最快乐的人就是，如果你们能够能负起自己的责任，照顾好自己的身口意，照顾好自己的身体的话，不要去杀生，不要去偷，不要去搞婚外情，不要去喝酒，不要去讲骗话，无聊东西都会去做啊。很多人都每次都受不了，很难做的，很难做。那么你说想要得到幸福安乐，我很难做，很难做。佛陀不是教做教错东西，不是很难做，你自己不要控制自己，弄了一大堆的问题，那么又迷信性的去找这个人，帮忙那些人可以帮忙你排除你的犯过的问题。以为那个人可以帮忙你改过自己，这样很迷信的，要改就自己改。比如那些人有坏习惯的、好赌的，不要赌了，今天就发誓我不要赌了，我不要去用那些摇头丸了。要跟自己讲啊，去拜神，神能够帮你呢，笨的，自己活生生的不改，去求神，求自己更好。你求神，神能给你钱吗？你不做工了，谁给你钱呀？你要去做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做人要有理智嘛，有头脑，不要来想的。佛陀的教导，一切教导是要用我们自己的帮自己先，帮自己给自己呢，能够内心呢问心无愧，这样才对，不只是迷信那种啊，很容易给人家骗，叫你做这个做那个，做了怎么办？你看这个世界不是很多人在做，做了世界也更好嘛。那这个信心里面有信心的人呢，你看世界那些很有信心的人，他不用什么的，他知道应该做的东西是什么，他知道他的目标是什么，他很有自信的，这些人他没问题的，你只要办什么东西，他讲最重要的是自己，你看不好，我也碰到很多人，很多那些很有福报的人，不是佛教徒也不是有什么信仰的，他们是讲他是没有信仰，是他很敬佩佛陀的教导，他在讲讲，他很敬佩，很有智慧性的。可是你可以讲他是魔鬼吗？不是，因为他很有理智，他很有理智这种人，你不用怕那种人。所以我们学来到寺庙就学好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自尽其一，锁好你的身口，讲话你讲话要很小心，意每个心的起心动念也是要很小心，如果为了要控制你的心，不要给他胡思乱想，你想一个东西就够了，不拖不拖不拖，佛陀不拖不拖不拖，一直念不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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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拖来安住这个心，不要给他胡思乱想，给这个心呢能够一个念头就够了。那么以后你听到什么东西不拖不拖不拖，你自己会很清醒的，你的心不会跑出去外面给人家拉着你的鼻子去走，你不会的，你会很清醒的，你应该做什么东西。好像今天你们来，你的母亲往生，你们将做布施的功德，回向要回向，以三宝的威德力，跟我今天做这个布施的功德，给这个僧团回向给我的母亲某某人，让他能够随喜这份功德呢，往生善道。这样想。好啊，回向功德。